五月微雨中，本是弹着五弦琴憧憬美好未来的日子，我却带着兴奋的心情踏上了英国之旅。在进行13小时的长途飞行之后，我毫无倦意，匆匆安置好行李，找了家出名的典型英式餐厅，吃了饭以后，便迫不及待地奔向期待已久的世界3大博物馆之一——伦敦大英博物馆。与英国境内其他博物馆一样，这里是免费参观的，只有中间庭院白色圆形展厅需要特别的主题展览付费。英国可以说是世界上唯一这么做的国家，不得不感叹和称赞一下。大英博物馆藏品约400万件，藏品之丰富令人瞠目结舌。如果一个人从出生开始计算，每个展品欣赏3分钟，需要70年才能展览完毕。馆内有著名的展品，比如栩栩如生的巴特农神殿众神像、埃及黑猫、木乃伊、埃及皇后及拉美西斯2世的狮身人面雕像、中国的青花瓷和佛像等等。在这里的藏品比希腊和埃及及中国的博物馆都要多，其中收藏中国流失文物竟高达2.3万件。